团吗？对对，没有错。我们今天包团包这一艘，我们是美食专家，我们要去龟山岛寻找可以吃的乌龟蛋。啊，像你离开南非来台湾的话，有什么南非的食物是你最想吃但台湾吃不到？长颈鹿肉，我想带你们去那间吃到饱的肉餐厅，我们也好想。你们应该可以吃掉一整只长颈鹿。欢迎收看《Boss 姐妹》。一看到身后的头城车站，就知道我们今天的舞台又来到宜兰了。是的，我们今天呢要去的地方，我相信呢全台湾的人都知道，但是真的去过那个地方的人真的少之又少。我们今天 Boss 姐妹就要带大家去一探究竟啦。没有错，而且就是我只能说，一切都是土地公北牵起的缘分啦。是的，大家还记得我们上次有来宜兰，有参拜那个冰棒土地公庙吗？有。然后我们认识的就是抢菇队的教练啦。然后没想到他有一个隐藏身份，至于是什么呢？等等就去拜访这位老朋友。但是呢，在跟老朋友见面之前呢，我们要有新朋友，而且呢非常帅的帅哥哦，让我们欢迎一下我们的混血西南可娜。嗨，阿美早，小慧早。据我对你的了解呢，你是个会吃美食的人，会自己创意美食，但是呢做料理的话呢更厉害。所以你有什么拿手菜吗？拿手菜。切牛排的影片，好认真哦，都有做功课当然呢，哇，压力会大，这样会有压力。我们要深入了解我们的来宾啊。最一开始是我喜欢吃世界各地的料理，可是有时候可能买不到，对，那我就研究怎么去做那一道菜。哦，所以这是我开始煮饭最大的一个原因。所以你是靠味道去拆解它的内容？没有啦，当然是靠网络啊。这没有那么厉害啦。跟大家解答一下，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就是宜兰的龟山岛。龟山岛？是的，有去过吗？龟山岛有经过，没有去过。今天要一起去龟山岛喽！但是在去龟山岛之前呢，相信你们肚子都饿了吧？很饿。开车就是到现在已经1个多小时了。对，我们先去填饱肚子，然后顺便去找我们的老朋友林教练。因为教练呢有介绍一间蒸饺店，他说是很好吃的，而且除了蒸饺之外呢，面饭什么通通都有。哦。所以我们第一站呢，话不多说，先去填饱我们的肚子，好不好？出发 ，Let's go！ 小小的家店，它的网络评价高达4.6颗星，这么高。蒸饺跟水饺类你喜欢吃吗？所有饺子、汤包啊，锅贴、水煎包那种全部饺子我都可以。那你知道我们今天有个新任务吗？什么任务？我们第一关先吃100颗蒸饺，3个人一起吗？哦，1个人，我们是算1个人100，可以吧？你们吃得完哦？放心，我们都吃得完。吃得完了，可以了，我们照你啦，好不好？走，好，没问题，走。要很帅，你说怎样？那我们去吃饭吧。有车，帅不过3秒。哇！整套的耶！1、2、3、4、5、6、7，这是我的吧？这是你的。好，我们后面还有，可以啦哈。可以打包哈？不行哦，不行打包哦。我努力。哇塞！哇，2只喂鱼喽，这样子 OK 吧，可娜？很 OK， 可以。哇塞，很丰盛哎。对，我们蒸饺类几乎都已经全点了，每一个口味全部点一个，然后其他在菜单能点的全部都来了，也都来了。而且我讶异的是啊，小慧这碗面很大碗，我以为是为你特制的。原本就这样，而且这一碗才100块而已。100块？真的，它上面那个猪的舌头，对，就已经很多片。我要尝一个猪舌。哇塞，好吃吗？它汤头很特别。现在萝卜真的点很大块，而且是煮到超透的。还用的是阳春面，它的猪舌也是卤到很嫩的那种，咬下去就要化开了。它的猪舌都是厚切的，难怪这一碗就是要等比较久，要煮比较久一点。是不是？好吃，好吃。接下来我觉得那个现场要赶快吃的就是我们的蒸饺，要趁热。居然被面耽误了。这要趁热吃。那我来这家店的料没有在跟你客气的，真的几乎全部都是内馅，它的皮存在只是为了想要把内馅给包起来而已。哇，好吃！我刚才吃素食的也不错，它里面还有芹菜耶。而且我咬下去的时候，那个蔬菜的那个甜味整个扑鼻而来。
哎，你们刚才吃的时候是不是觉得它汤汁很多？很 juicy。我那个对，就是高丽菜的，哇哦而且吃下去，真的因为高丽菜它整个是偏甜的，然后加上那种猪肉的那种鲜甜，整个真的很好吃。我来吃个泡菜。哦，泡菜好好吃哦，它的辣度微微。我的泡菜很多汁哎。韭菜也是，你看会滴汁，哇，真的很厉害哎。好好吃。其实它皮这么薄，蒸出来还是 QQ 的，有一点点弹牙的，好厉害，很好吃。它泡菜也好吃哦。泡菜，震撼。来一个。哦，好好吃哦，高丽菜也好吃。它的泡菜还是脆脆的，吃起来就是微辣的，很舒服，很温暖。对，它的辣丸，我们一人点了一颗，真的很夸张哎！哇，这是我看过真的是偏大颗的霸王，很弹呢，把它吃掉。哇，这内馅也是哇满的哎，很 Q 哎，真的很 Q。对啊，它虽然是炸的，但是其实不会让你觉得很油哎。哎，对，而且我觉得它的那个外皮其实吃起来蛮清爽的，对啊，那个油感不会很重，不负担。哎，他们家正好真材实料哦，每个肉都给很多哎。除了我们刚刚的霸王之外啊，可能还要点那个红油抄手，真的皮都已经肉都把皮给撑爆嘞。哦，抄手也很棒。真的哦。我觉得他们家厉害的是，你每个都是肉类的料理，但每个味道都不会重复到。哎，你的饭看起来也很厉害，看起来很厉害。对我来说，卤肉饭的灵魂，肉燥的灵魂是饭粒要粒粉，饭煮的很好，是你爱的。哎，很好吃哎。当然，它有点偏瓜子肉的那种感觉，有点甜咸的，然后肉燥我喜欢就是不会太肥，不会太腻，然后很舒服。今天呢，要你吃得好、吃得饱、住得好之外呢，我们等一下还非常特别，就是我们要来登那个龟山岛。你说上去哦？对。该不会上面有美食吧？可能有美女。哎，还有美可以，还有美景，要吃饱我们才有体力去玩。好，快点，先来吃饭。这么多食物，那就开动喽。哇！我们到乌石港了，等一下我们要前进龟山岛。耶！但是呢，因为呢，我们对龟山岛都是一知半解，为了可以更好的让大家了解龟山岛的种种，我们取到一个 pro 级的，让我们欢迎林教练。你好，好。台湾行到岛，乌沙豆节中岛，来了2位美女跟帅哥，我们要一起去龟山岛。这边是头城的乌石渔港，这边到龟山岛的话，我们应该半个小时就会到了。龟山岛结束之后，我们可能有海豚的话，我们就会出去再继续看我们的可爱的海豚。林教练刚刚说，如果我没有看到海豚的话，林教练会跳到水里当海豚。对，我掉下去，你再帮我拉。辛苦林教练了，麻烦你了。好的，好，合作无间，那我们就要出发喽。好，继续吧，走吧 ，Go！ 我们今天搭这艘船吗？对，没有错，我们今天包船包这一艘。这个呀。丢，所以说我们现在要去龟山岛寻找，你们是美食专家，我们要去龟山岛寻找可以吃的乌龟蛋。啊？乌龟蛋可以吃哦？乌龟蛋你们没有吃过对不对？哇，真的可以吃哦？真的可以吃，好吧，我们一起出发吧。哇，出来了！哎，其实这样子很舒服哎，还蛮舒服，而且它是用公园的椅子哦，真的，粉红色就有一种很梦幻的感觉，有点浪漫哎，浪漫的。哇哦，它的海水很清澈哎，真的。刚刚这次来的路上，那个海的颜色很漂亮，超美的。然后登岛之后发现，哇，好原始的感觉哦。我没有想到我这辈子会踏上龟山岛，真的，踏上来了，已经在这里了，真的，我们3个都是第一次。我们现在已经上了龟山岛上了。对。龟山岛上面的唯一的好的地方就是我们的福利社福利社里面有卖我们的乌龟蛋所以我们可以去尝试看看。好哦，好不好？好，对你讲，都要走。快来，认真。
认真喽，乌龟蛋喽。好。游客好多，游客超爆多的。哇，我想要那个很黑的。黑的哈，好的。茶叶蛋就是教练说的乌龟蛋吗？答对。因为在这个乌龟岛上买的蛋叫做乌龟蛋。乌龟蛋。我还以为真的是乌龟下的蛋呢。这边一天要卖几颗蛋啊？大概300。谢谢。母鸡都吓到累了呀，300颗蛋。答对。有多累？哎呦。没想到我们这边呢，除了人要吃东西之外呢，鱼也要吃东西。鱼？对，因为据说啊，之前的台风呢，因为修穷啊，已经把那些鱼可以吃的海草全部都卷走了。所以现在如果没有人工喂养的话呢，鱼会饿死。原来。所以大家如果来这边的话呢，记得买个鱼饲料，等下去喂鳄鱼哦，好不好？不是那个鳄鱼，是很肚子很饿的鱼。来龟山岛，我觉得就是来吃一下，是，这是很好玩的氛围啦。这里也是全岛唯一可以吃东西的地方。对。下一站去哪里嘞？我们龟山岛唯一的一间早期是妈祖庙，现在已经变成观世音菩萨。我们现在就到我们龟山岛唯一的庙观世音菩萨，我们到里面来拜拜一下。哇，这尊观世音菩萨很庄严呢。然后右边是地藏王菩萨，还有我们的土地公爷爷。没错，还有很重要的，你看到我们的虎爷有没有看到？很大只，有没有？好可爱哦！对，很可爱的虎爷哈。我真的喜欢虎爷，虎爷是小朋友跟那个狗狗的守护神。狗狗，对。拜一下。好，我们这2颗是龟卵，是从乌龟的尾巴那边搬过来的。我们这个是一个活山岛，那怎么去验证它是一个活山岛？看我这边示范，我们把它磨一磨，用力的磨，好，然后呢闻一下味道，什么味道？真的有硫磺的味道。对，没错，真的。来闻一下，真的哎，味道不错。那我们下一站就是喂鱼喽。好，那我们往这边走，然后为了游客行李上的方便，才改建修建成一个栈桥。从这个湖理论上来讲，从地质的研究上来讲，应该是一个内陆海，前面的海堤也封住了，对，然后呢海水流不出去，下雨的时候雨水往下流，所以下层是海水。上层是淡水，好特别哦，不敢讲，我们这边是纯淡水啊，你看一下，真的假的？对，这边是纯淡水，所以鱼都聚集在这里。你看，鱼都跑过来了，真的呢，好饿哦，真高价嘞，真的。为了验证它到底是咸还是淡，真的是来看啊，果然是大，为什么是我？你认真，咸的啊，好哦，谢谢可乐帮我们验证了这件事情，但没有海水咸。那我们就走庙前的这条老街。这老街，槟榔山顶一只飞所以说你要租的话，我去山上说不定可以抓得到。袂使槟榔海底几尾鱼啊，因为抓到什么鱼你不晓得啊。对，你事先跟我约定说我要什么鱼，可是我不一定抓得到啊，对不对？对，蛮有故事的。好酷哦，好特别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张贝坑道张贝坑道本身来讲的话呢，是阿兵哥开挖的那个时候还没有重机械，这是人工好像煤矿工人一样。这里全长大概几公尺？800公尺。民国6、7年中缅断交之后，我们把它划为军事管制区我们炮兵营的官兵驻守在龟山岛，我们就仿日军的评估模式，把炮口对准哪里？宜兰，把宜兰保护好。然后呢，台北在宜兰的旁边，台湾岛上就安全了。这下呢，我们先给老师一个热情掌声鼓励。谢谢。我跟你讲，今天全程没有老师的讲解，你会完全不知道你来龟山岛的目的是什么。所以呢，如果想要来这边听故事的话呢，一定要请老师帮你全程做解说，好不好？谢谢，欢迎大家。我们来到我们今晚要下榻的地方了。对，大家还记得我们刚刚的林教练吗？原来他是龟山岛的岛主啊！假的。我们今天住的呢，还是他的私人招待会所。他还有招待会所。对。哇！所以我们赶快开箱一下我们今天要住的地方。好。来，欢迎光临。首先，这个交易厅这是树席呀，重点冷气很强。对。这个很重要。而且呢，我觉得像民宿真的必备就是要有麻将桌，然后呢要有娱乐可以唱歌。然后呢，还有一个厨房可以让你煮东西休息一下。但是我们今天的住宿的亮点呢，其实在3楼。带你们看一下我们房间有多棒！这边开始休息。哇！我们楼上就是个4人房。就进来就看到这个
是整栋的亮点，而且它出来的是温泉呢。而且你们知道这个温泉啊，其实是礁溪温泉的源头，所以它出来是真的温泉。哇，这里的 view 也很不错对呀，这样子泡温泉看外面，晚上感觉很 chill 而且就是你们进来一下。好，我进来一下。我发现一件事情哦，就是肯娜的脚好小哦，啊？超小的，我们2个的脚比他大哎。没有哇，视觉效果吧？你看我注意我真的练脚癖，你有练脚癖，哇，哦，发现了，不是，可时候不到了，我们要去吃晚餐你了。转不了了，所以现在就是然后话锋一转就去吃饭了，对不对？对，刚刚就是剪掉吗？我们救下小慧好不好？走，那我们就吃饭去喽。走。我们走了一小段路，我们来到了礁溪的市中心。对，那边有一间很厉害的海鲜餐厅。是的，而且呢，还很荣幸的呢，邀请到我们的店长，掌声欢迎陈哥。欢迎。陈哥，我想问一下，这边开多久？我们今年元月1号开始营业。哦，很新诶。对，那你最推荐哪几道？最推荐不能错过，一定要点就是我们大溪港或是南方澳这边过来的那个清蒸鱼，这边都有龙虾，还有我们师傅自己做的一些，包括肉卷啊，自己的手路菜。接着我们就不用点，就陈哥处理就好了。我帮你处理，就保证你满意。我们俩是大胃王啊，真的很会吃哦，非常会吃哦。我开饭店唔惊人吃，就坐等喽。没问题。谢谢，交给你了。哇，满汉全席耶！果然陈哥很照啊。我们今天有12菜1汤啊，海里游的、路上跑的，通通都有，全部都有了。而且呢，大餐按照用餐的顺序来说，碎片必须要先吃吧。这个我吃的是昂干，如何？很老爱的是无赶快呢。它的紧致之外，它的肉还有带弹。看黑尾鱼怎么样？还有鱼。我觉得师傅刀工也很好，那个筋不会卡在嘴里，对，整个口感很舒服，直接化开，很香。哇，真的是不得了，而且鲑鱼超好吃，台湾人很爱吃鲑鱼耶。鲑鱼赞，而且鲑鱼的那个油脂在嘴巴上融化，香气就出来了，好吃。第2道是这个听说肯娜你有去做过哎？可我那时候是做客家人的版本的蛋干，这个首先颜色就跟苗栗那边差很多了，这个颜色比较深。我刚刚已经有吃了，我跟你们说，你们可能会吓一跳，因为你一入口下去，它其实那个蛋的味道蛮浓厚的，但你嚼着嚼着，那个甜味会慢慢飘出来，有点黏黏咻咻的那种感觉。对，它不像那个干是粉粉的，然后又有烟熏的香气跟酱油的味道。这好特别哦！真的，哇塞！哇哦！我以为我们的菜已经上完了，我也以为耶，陈什么一直上，好幸福哦！长尾鸟，我好像没有吃过哎。我没听过哎。长尾鸟，等它再稍微滚一下，我们再来夹，好不好？那我先吃高渣。哦，超好哦。它里面那个很像，就是勾芡勾的比较浓稠的汤的那种感觉，直接化开。这个以前就是板豆剩下的那个高汤，然后拿去就是做成这个料。真的哦。就是肉卷。谢谢。它的肉卷里面还有芋头哎。瘦肉带有一点点弹性，然后又有那个肉的甜跟香，然后加上那个芋头比较软软的，然后碧琪脆脆的，还有外面是酥酥的。我觉得这个口感在嘴里是很好玩的一道菜，很丰富。它这个是黄金鸡，黄金鸡就是吃起来那个油脂香气会更丰富一点。我们可以一人吃掉2只鸡都可以耶！哦，这么厉害！哎，小慧不是也可以吗？有什么厉害？不是客气啊！你不是10几分钟就吃2只半吗？你好敷衍哦。对啊，你现在还在记仇刚刚那个？你有练脚癖，我干嘛记仇？我没有，我真的没有。它的鸡肉超嫩，皮跟肉之间那一层脂肪都是香的，都是好吃的。我觉得不要蘸酱最好吃，原味很好吃。因为除了这黄金鸡之外呢，当然到宜兰最要吃的是蛇肉吧，他们把蛇肉吧又进阶了。你看里面的料，哇，有鹅啊，有海参，然后呢一定要有的就是那个蛋酥，再来呢它中间这个地雷鸡一起啦。然后里面还有白菜、瘦肉，然后鱼板，小海碗好多哦，真的，这个就是要趁热吃。这个是我在宜兰
很喜欢的一道。来，吃起来，吃起来。我看你一直挖里面的料，一直冒出来。它是聚宝盆料啊，好10几种有吧？已经有。超过，干杯！每一口都可以吃到不一样的食材，真的有鱼板、香菇、藕啊、白菜、香菜、胡萝卜，好多哦。还有虾仁，小卷都帮你们夹了，好来，小卷好大只哦，真的这很肥，哇，好脆哦。师傅控制他料理的时间很刚好，真的超级新鲜，没有煮过头。这基本上就是小卷的原汁原味。虾子这么大只，哇，他们家虾子大有来头。他们家厉害的是呢，他们家用的是液态蛋，1、2秒它就解冻了。哦，所以它的肉质可以保持在完全最新鲜的状态。南非的海鲜也很厉害。哇哦，我已经剥好了，它的虾子超大只的。哇，快！我们来分享一下口感，液态蛋冷冻哎，夸张了，那个肉超肥厚，咬起来很弹牙。来，接下来我们来吃这个喽，它叫做丝尾红钻鱼，随便一夹那个肉，哇，夸张！小慧来一个碗。哇，里面它的肉除了软嫩还很 juicy， 咬进去呢，鱼本身的汤汁就会爆出来，而且肉是厚的，一般可能鱼什么无锅鱼啊、它碎斑呢，没有那么厚的肉哎。这真的吃得很开心。我们3个现在在天堂，我们这边是天堂，这边是地狱。那我们来吃一下这个，好，它还有炸芋头在旁边呢。哦，哎，这餐真的是什么都有嘞。鸡酱排骨怎么样？我很喜欢糖醋系列的东西，糖醋鱼啊，糖醋排骨。那我很好奇，那个南非那边有什么是甜甜咸咸的食物？其实有可是会带辣。第一批殖民南非的是荷兰人，那他们带下去的工人是马来人，所以马来就会出现这种比较甜咸辣的组合。像你离开南非来台湾的话，有什么南非的食物是你最想吃但台湾吃不到的？长颈鹿肉，这个有点太难以达到。其实我没有吃过长颈鹿肉，我还没有吃过，因为我去的餐厅刚好没有吃过，是看那个骨髓啊什么的。跳舞林，知道卡帕丘吗？就是生牛肉，然后搭配帕玛森起司跟橄榄油，就是拿它做，超级好吃。它的肉质口感吃起来像什么？鲜甜软嫩，像牛肉，比牛肉还要再嫩。淡，没有那种牛肉的肉味，比较清爽。你有吃过马肉吗？日本没有哎。清甜，清爽，红肉，很难形容。感觉没有到南非，我们真的是体会不到。我想带你们去那间吃到饱的肉餐厅，我们也好想。你们应该可以吃掉一整只长颈鹿。我觉得看起来有点残忍，我们可不可以吃料理好的？当然是料理好，你要吃生的。不是，我跟你说可以，不要让它那么的圆形圆转在前面。有的那间都是用串烧的方式，吃它的骨髓会很爽真的就快要1公尺长的骨头，然后里面是骨髓，哇！好难想象我哦。是今天学到，我不知道长颈鹿可以吃，重点是还有人说它的骨髓特别好吃，有人特别好吃哦，甚至有些人去那个地方都说长颈鹿肉是全世界最好吃的肉。对，夸张。想要喝鱼汤？可以。我发现这里面有你的爱，就是很大颗的鱼眼睛。鱼的肉呢是刚刚我们吃这个生鱼片最前面那个红干肉、红干鱼下去炖煮的等比寿汤。肉还是很多哎。对呀。好大颗，那个跟羊眼睛有得比耶，真的耶！那羊眼睛你也吃过？我也已经吃过，一只羊只有2颗吧？对，算是饕客才知道的。真的。梅姐一脸满足的表情，她说：“请再给我100颗，全部都是胶质。”而且鱼肉煮这么久，变得比较扎实，没有变柴，可是就变得比较扎实，那个口感真的很棒好新鲜，只有新鲜的海鲜可以做出这样子的味道。那你看它的汤不得了，它的那个 miso 不会到很咸，好喝哦。天哪，零死角哎，真的其实今天我们真的很感谢林教练哎，如果没有林教练帮我们牵这条线的话，我们没有办法感受到什么龟山岛的风景啊，还有满满一桌美食，对不对？还把自己的民宿那种私人招待所都让我们住了，真的。在这里吃饭真的是很
放松，而且重点是东西都很好吃。哎，刚好这附近都是可以适合泡温泉的地方。对呀，这边你安排个3天2夜或2天1夜都好值得，真的大推。那我们就把这边慢慢的享用完。好满足哦！哇，可娜今天一天下来还好吗？还不错。现在就是节目有点走，就是吃吃喝喝加旅游的行程。那今天这样的话，1到10分，肯娜给几分？以今天的行程吗？我觉得有10分、11分吧。哇，11分！我没有想过龟山岛可以上去，而且上面还有那个历史，然后去上了一个龟山岛的这个历史课程。对，还看了防空洞，然后你还喝那个水，还有水。他就说你很疯狂哎，他自己就说那是淡水啊，怎么可能是淡水？而且我觉得后续就观察你的肚子，果然是可以加入暴食姐妹，是个铁胃。我没有吞下去，它有胃出来了。谁要吞那个啦？不是什么都要吃。你对我刮目相看，哇，这男人有铁胃，然后就他的脚长怎样？还有小脚。我有带拖鞋，还是我穿拖鞋？这是什么话题呀？好了，我们就期待明天的行程了，好不好？我们就明天见喽。真的，谢谢大家收看。